没想到你的女儿跟我喜欢的东西竟然一样，都喜欢音乐。可是喜欢音乐的人呢，多干嘛受不得半点刺激。我女儿出哪失踪之后，我肯定告诉你。没变什么来，别这么说我是吗？你终究是一个筹码，现在师父了，我们现在就是烂兄烂弟啊。但是别让我跑，我要是跑这里死定。先从新开始啊。你最近的生日如何？客户都怕了，怕抢劫不敢来了。看来还得咱们师徒联手干大的。师父了。哎，小妹妹，来回来坐下来呢，就怕你没那本钱。听说有大活啊，带兄弟跑一个。是做哪方面生意的？来这儿要账的。要账的？介绍个新朋友给你认识，在莫斯科就没有他办不到的事儿。看来啊，现在是太难看了。是你们的身份，出了国就只能是商人，也得有枪。你知道他们是三大人的还是雷子？这个世界给我的都会是掌声和鲜花。人生就是一本账，欠债得还。就怕不认账。我们大老远来一趟，不能空着手回去。他们今天凌晨两点要去开一件大事。我叫李素贞，是 K 三案子的参与者。这个皮衣女郎很有可能会出现。我真的不应该上那趟车。我要找我们张主席。你和子文的关系今晚必须了解。你仲忍啊，由佢啊，要赚大钱就铤而走险。他们今天凌晨两点要去干一件大事。就我们三个人还有珍珍。咱要跟我一起做事，不想让你陈章。你懂我好了。他迟早会连累我。我得给你跟去。有个老电影里边有个人物叫瓦西，帅气正派特有范儿，但你不是瓦西。你认错人，抓住你也得试试八小时放人。你怎么睁着眼睛说瞎话？跟你女儿也敢这么说瞎话？你没有女儿。只要你能协助我们抓住苗青山，法院对你会轻判。我真的那么好骗吗？我不相信你会跑。人生就是一本账，欠债得还，就怕不认账。Можно потише.
明天，四美女。